重新诠释片头曲，方文琳唱出成熟韵味。台视新八点档大戏情份即将在4月18日上档，这次除邀请男主角罗时丰担任片尾主题曲演唱人外，片头曲更力邀剧中女主角之一的方文琳重新诠释经典老歌《情难枕》。距离上次进录音室至今已逾10年，方文琳表示接到制作人邀约时非常开心。他表示，因为很多人认识我是从我当歌手的身份开始，能够再让粉丝听到我的歌声很兴奋。而他也分享林慧萍的这首《情难枕》正巧是他喜爱的歌曲之一，私下也是他常点播的歌曲。但重新诠释经典歌曲，难道不怕有压力吗？他信誓旦旦地说，不会有压力，因为我现在的版本跟原版的味道不一样。这次我特别请老师将 key 定在中低音，凸显声音的磁性，也多了几分成熟和历练，相信没听过这首歌中低音版本的朋友一定会喜欢。这次在开心嗓的他也透露，录音时有喜欢摸黑的特殊小习惯。他分享，我录音大部分喜欢挑在傍晚或是晚上录音，比较有宁静的氛围，录音的时候也习惯关灯，这样比较能沉浸在自己世界，比较有感觉。昔日以玉女歌手出道的方文琳这次重拾歌手身份，受邀担任台视新八点档大戏情份片头曲演唱人，没想到在录制歌曲时竟碰到一段小插曲，力求完美的他透露，不巧录音时碰上重感冒，当天紧急吃掉了2瓶点滴，虽然休息后声音有恢复，但后来状况比较好后又跟制作人争取了第二次录制。不时受邀到国外表演的他一直不忘保持最佳歌唱状态，他分享，唱歌听歌对我来说已经是一种生活，也是放松自己解除压力的方式。前阵子有练跑步后也发现唱歌丹田比较有力。他也分享，这次录制情份片头曲情难枕的第一时间就将歌曲分享给女儿听。方文琳笑说，因为这次特别把 key 定在中低音，他们听完第一个反应是真的好成熟哦。